杀人的是狗，但不是这条狗，真正的凶手是 Game over。 靠，又比我快。Purpose of your trip to America. I Lai Gun Ha! Tanja Honli.大师知道吗？什么东西 ？Crime Master， 一款 APP， 全球推理侦探的专属社区，很多人在上面上传真实的案件供大家探讨，许多国家地区的破案率因为这个软件大大提升。你的名字？你那时候侦探排行榜？你居然排第二，陈柯南。全世界？那我排第几呢？没有你。没有我加入这 APP？ APP 居然还敢称是排行榜？还全世界？加入不了。必须答对99道题才能进入社区。你怀疑我的智商？入门第一题。变态！我这种游戏的全是变态。老秦，所有人都在等你了。明星酒会在这儿？对呀，就是这里了。这些人都是来参加婚礼的？对呀，都是阿香的亲戚朋友，明天一起热闹热闹了。那个人是谁？阿香的表妹了。这个庄汉呢？阿香的前男友了。你是知道的，他给我好几千，口味很重的哦。那个人呢？阿香的表哥了。すみません。日本人。中医混血了。那他呢？阿香的婆婆了。哎，他长袖山下是晒黑的吗？你先问你呀，哪有那么多问题啊？先找菜去拆菜说了，走了。我有问题还是你啊？我怎么了？你明天结婚？对呀。阿香姐呢？阿香，看，一提她你眼睛就往左下瞟，典型撒谎的表现。这儿根本就没有结婚的氛围，大家不可能对一个新郎视而不见。而且最关键的，你平时连洗澡都算一卦的人，怎么可能明天结婚？你骗我来是有案子吧？看我见你都知道。门口守卫说明这间房子主人的特殊性。表妹使用的是移动服务器，信息处理速度是普通电脑的几十倍。她使用 Linux 输入代码指令操作电脑，让我想起了 Crime Master 上排名第5的香港女黑客 Pico。她
他靠黑入警方数据库获取海量信息源提升破案率，他能黑掉你账户里的每一分钱。切，我账户里一分钱也没有了。 M3CK 刀具、 B91 带、 丹尼尔作战靴，这些都是美军常用装备。那个应该是排名第9的美国特种兵侦探，也牛逼的，他主张用暴力解决一切犯罪。切，鸡汤好的，我穆家川一个打十个了。哎，孙妹，我老姨妹，连印尼通灵侦探艾米丽·库娜娜都看出来你是个骗子。他认为破解谜题不应该靠推理，应该靠推算，目前排名第7。切，他那炫舞我学扔棋。那个应该就是一直和我争夺第2的日本侦探野田昊。他有些怎么推理出来的呢？那家伙不用推理，他自以为是个帅哥，成天在社群传自己裸照。这个真切不过他。那皮蛋呢？谁是皮蛋？就是排名第1的那个了。排名第1的叫 Q，是个野生的加拿大 ID， 目前不知道在不在这群人当中。而且这几个人在3分钟内分别看下那个通道口，1次、5次、3次、2次，大家很明显都在等一个重要的人。这房子的主人并不难查，75志远，北美所有华人堂口的最高领导人，大名鼎鼎的唐人街教父。他的孙子武志豪4天前死于非命，叫我来的不是你，是他，对吧？我就知道骗不了你了。我最讨厌别人骗我。老邢，阿翔结婚了，现在不是我，就是这个家伙，没我帅，没我瘦，没我有气质，一脸的黄金眼，全都这么土。可他就是比我有钱啊，所以我就要有钱，才能因为阿翔的血呢。跟我有什么关系啊？500万，没招啊！7叔的胸肌洗了。爱情一破，你250，我250了，自己250去。老秦，你怎么在隐形有差，我一个也不管呢？我可请你救救我！婊子，血都一水了。我要看会员收稿。老秦，你知道阿翔对我以为这什么吗？啊！我愿意奉献我毕生精血，我这一辈子再也不会爱上任何一个女人了。辛苦辛苦辛苦。这些小丑都是陆先生找来的。你不要瞧不起他们哦，为了把国路大神聚齐，我是费了大力气的。这是一次正儿八经的世界名侦探大赛。怎么还有孩子？ Officer, I am the detective. He is just my butler. 七叔，我医生对我说，我最多再能活1周，所以我希望在我死之前可以找到谋杀杰森的凶手。明白。开始吧。OK， 快快快。Ladies and gentlemen, I'm Grandfather Uncle Seven's godson, as well as... Shut up! Let Chen 警官讲。Okay. Please. Listen, this is the first and last time that I will share this info with you. Yes, yes. For Uncle Seven's sake. 一句也听不懂吧。老齐，你不久了？我就知道你心里有我的吗。I'll only say this once. 4 days ago, on July 1st, Jason Wu's body was found in a temple in Chinatown. Time? 10:17 a.m. He was found by the temple staff. Someone cut his chest open and removed the heart. The perpetrator made a Y-shaped incision on the victim's chest. No fingerprints were found, but 2 details stand out. First, several fluorine residue collected from the victim's nasal cavity and left hand prove he was poisoned before being dragged to the crime scene.
Second, from the wound's vital reaction, we know the victim's heart was removed while he was unconscious, but still alive. Any questions? The killer is left-handed. That's right. From the cut's direction, we also suspect. No need to suspect. Traces of cephalosporin found on the victim's left hand are proof of that. What's the time of death? Sometime between 9 and 10 a.m. Okay. Knowing that the gates to Taowang Temple open at 10. So? So here's what's interesting. The suspect dragged the victim to the temple and killed him there. The autopsy said that the victim was killed between 9 and 10. However, the temple gates, nobody opened at 10. Anyways, what I want to say is even though the suspect could have been seen, why he chose this place, this time, to punish the victim? Do you know why? Chinatown, a Chinese temple, Chinese people. I reckon this has nothing to do with religion. It's connected to feng shui, Chinese geomancy. Anyone here know anything about feng shui? 你气我干什么？你不是想住风头吗？ 到你了，到我了，是到我了吗？ 2 years ago, these two solved a gold robbery and murder case in Bangkok. They call themselves Detective Chinatown. Qing Feng is currently a first-year student at a Chinese Police Academy. Presently ranked number 2 on Crime Master, but often surpassed by number 3, Mr. Noda Hiroshi. As for Mr. Tang Ren, intel shows he's more than likely a fraud. So, obviously, this is a partnership made of an angel and a devil. A genius and an idiot. 我听到我铭记了，他说什么？快点说。Qing Feng says that he knows feng shui. Let's take him to the murder site and have him show us what he knows. Whoa, no need for everyone to go. I'll just take these two and that'll be enough. You know feng shui? Uh-huh. Sure, yes. Yes. So, do you want to join me tomorrow morning? Yes, yes. Yes, yes. Do you think we need to bring the rest? Yes, yes, yes. Yeah, all right. Quiet, please. Ladies and gentlemen, I have arranged rooms for everyone. So, have a good night's sleep. Investigation officially starts tomorrow. You will have enough time, including tonight. You have 1 week. Feng Shui 师有什么发现啊？ 杰利，我是金泰，不信风水师啦。 凶手就是从这里进来的。那后面没有监控录像，我们查过了。你会说中文？对你的对手太不了解了，我是混血。<笑>我就说他是个串吗？所以最后见到死者的是 Jason 前一晚11点左右出门后，就再也没人见过他。但他的车是在第二天一早4点05分离开公寓大门的，并在20分钟后停在了附近一个监控器拍不到的街角。那么久，他在车上睡了一觉吗？监控没有拍到司机的样子吗？ 如果拜到他还会辗转家里吗？你再肆无忌惮的侵入公共网络，不可是会逮捕你的。你说话要有证据才行啊！那他拍到什么了？凶手把死者带到这儿，但并没有着急动手。特定的地点，特定的时间，特定的杀人方式。特定的5万万啊！闭嘴！你们要是嫌弃我，我马上拍屁股走人。走人就走人，可你能拍自己的屁股吗？ 行，去找谁就找谁。<笑>
What are you doing, you jackass? 哎，你在干什么？要想接近凶手，就得想着把自己当成袭者了。你快起来！你这样是在破坏现场。起来！别动！小唐，知道这是什么吗？嘿，我敢肯定，这是一个符号。啊，废话，什么符号呢？那我怎么知道呢？网络上暂时也查不到。不浪费时间了，陈警官，你本人就是 NYPD 出名的侧写师，愿不愿意把你的双手侧写，和我们分享一下呢？男性，华人，25到40岁之间。独身，有稳定收入来源，受过一定教育，正当职业，外表不一定具备强大的攻击性，甚至可能是个好好先生，周围有亲人在非正常情况下过世。OK， 和我的侧写差不多。那么陈警官，是否知道一周前哈德松河发现的另一起案件呢？6月28日上午6点，一位钓鱼男子在哈德逊河岸边发现一个白人女性尸体。同样的Y字形伤口，只不过他丢失的是肾脏。卖心怀小吉。Exactly. I'm wondering why you haven't connected these two murders, Officer Chin. Well, first of all, the districts are different. Besides, these two cases do not have a lot in common. Don't have a lot in common. According to our substation's data, Michelle, the 35-year-old saleswoman, also had a large amount of cefaflorin and had her kidney removed while unconscious. Okay, besides that, an Asian male, a Caucasian female, one missing a heart, the other a kidney. 我的推断，如果不马上抓到凶手，他很快会再次犯案。同意。Pico， 这个监视器案发现场的内容，你能传掉给我看吗？这个很容易，你不可以再胡来。出问题是我的。继续。陈警官，我时间不多了，要快啊。Kiko， 你再封一个屏给我，把赵王庙大门前案发两天内的监控视频也调给我。没问题，需要点时间。Two days too long。快进。四倍。8倍，70倍。老师加油，要求全警最快的男人。32倍，32倍。What are they doing? 81% of the murderers will return to the crime scene to enjoy their work of art. Except this time, it's bad luck for the killer because of us. 停。回放7分钟。回放9分钟。停。请找旁边那个人放大，右下方那个要走的人放大。We'll upload this photo to our database. We should soon know who he is. No need. I already found him. 他叫宋毅，2年前到的美国，签证早已经过期。他有个妹妹叫宋倩，比他早2年到的美国，但在1年前神秘失踪，至今下落不明。还有啥子其他信息？目前就能查到这些。华裔男性。年龄也差不多，百分之百是这个龟儿子。秦叔，我们现在就抓人，走走走走。你这不公平啊！这人明明是我们先发现的吗？哟，给老子 out！ 谁？各位，现在你们就可以出去抓人。谁先把宋毅逮到我面前，就能拿到那500万。前提是，他必须是杀害杰森的凶手。Alright, let's go. 我会马上回局里申请通缉令，希望你们别我好运。陈警官，我看你面泛桃花，应该是轰了心路一道真爱了，请去拔子说一下，我求求姻缘了。还有6天了，还抓不到真凶的话，我会把我所有的财产捐给教会，你一毛钱都得不到。哎呦。这几年你在我背后干的脏事儿，我还没找你算账呢。
无视凶手出现在两个案发现场的可能性几乎为零，所以这案子基本就算破了，没意思。我下午去回日本，下回我们找个难度系数更大点的案子吧，怎么样？老千，不要被他选迷惑啊！我说我会越穷呢。这小子腿放着五百万不要吗？你以为他傻吗？知道什么人才需要钱吗？什么人都需要钱了？穷人。我有微信，加我。好。别误会，我们俩昨晚就加好的。那是你主动加我的。有区别吗？误会有期的，三位，请放。手里愉快。What is this? We can team up. Catch a guy and split the money? The money is all yours. What's in it for you? I don't want anyone messing up my plans. 那个男的喜欢那个女的，那个女的喜欢你。什么乱七八糟的？哎，纽约这么大，上哪去找五百万啊？他是华人，来纽约的华人想要谋生，一定要去哪儿？唐人街。哎，方圆夜总会缺个少爷，老上海餐馆缺个切墩儿。我们不是来找工作的。大什么大呀？哎呦，看把小弟弟给紧张的。他结巴是天性的，不是被你吓的啦。静姐，你进去吗？别去，走了。姐姐。弟弟，哎呦，这个人大概姓宋吧？我跟你说，一年换了二三十份工作，哎呦，脑子哇特光杠。那资料呢？全部在这边，但是你要自己找啊。小弟弟啊，姐姐看你长得蛮 good looking 的呢，要不要来我们唐人街？啊，怕不啦？闭嘴！你胆子！我呸！我看你呢，长得黑口黑面的样子，我包你三日之内必有血光之灾。靠，你还给我看面相？我给人家生病的时候你还没来大姨妈呢，说我有血光之灾，我还说你有大血症。你个臭流氓，我跟你讲，这个法律很严格的。哎，但是我帮你抓你，我跟你说啊，走吧。你这种凶得嘞，你拿个捕鼠机就能找到爷吗？这举鞭的五百万可不能飞了呀。你关心五百万，我只关心他为什么杀人。你进去干什么呀？计量法是能精确推断出连环杀人案罪犯居住地的一种数学模型。我把案发现场转换成了工作过的地点，结果也是一样。将案发现场所在地的 X 轴和 Y 轴坐标带入公式，计算出犯罪者作案规律，并进一步推断出犯罪者住所所在地的概率。概率最高点连成的区域，就是连环杀人犯居住可能性最高的地方。找到了。我们马上就要抓到那个变态杀人狂了，夏夏还真兴奋。哎，都说美国特产连环杀人犯，他们是不是长得都很像啊？一般来说，连环杀人犯都符合麦当劳三要素：可乐、汉堡、薯条。那说的我都饿了。是尿床、纵火、虐杀动物。啊？茄丝儿，茄丝儿，茄片儿，茄片儿，茄块儿，茄块儿。要什么主食？
要什么猪食？是要什么主食？不是要什么猪食？要什么猪食？是猪。是主食，不是主食。主食。错了。什么错了？你记得我跟你说过，凶手是个左利手，可这个宋义是个右撇子。Misunderstanding, a joke. 你找我个屁呀、啊！你们是谁呀、啊？你不记得我了？我小唐啊，小时候我们一起三角文的小唐啊。哎，吴吊床可比他厉害了，吴吊的比他高了，比你还远了。都怪你，现在怎么办？尿不尿了？小戴，我都憋尿了。我。我们找错人了，他不是凶手。我管他是不是凶手，那抓回去换500万就行了。你想得美，七叔说了，抓回去的必然真的凶手。你不能通过一手就觉得他不是凶手吧？他当然还有感觉。我感觉他就是个坏人。宋先生，幸会啊！带走，快点！同志们，同志们，给歹徒关灯了！救我呀！你好个锤子，把嘴给老子捂上！捂上！老大。在路上找个合适的机会先把这个龟儿给我放了。哎啊，放了然后追上去弄死他。哦，明白了，死无对证，这样的话七叔就只能认定他是凶手了，是吧？哦，这个小老婆还是很聪明的嘛。学到这儿。我那一笑是不是有点像坏人？对对对，大哥，你不笑的时候更像。靠！他们要下你命口。你要人财两失了。老秦，我们为了正义，不能让他们为求一晚而袖手旁观了。确定是为了正义？哎，想把人救下来就行了。不怕暴露自己啊 ？Go and see 是什么？就这巧了。
你说这大傻个子会中文不？你试试。大哥，贵姓啊？ I don't speak Chinese. I can teach you some Chinese. What do you want to learn? Bastard, don't run! How do you say that? 爸爸，打我！爸爸，打我 ！Yeah， 爸爸打我 ！Good， 爸爸打我！爸爸打我！唐老鸭，大师之计。这个 shit， 你 hurt the come on。他说什么？他说狗屎风马过来。Give me your face， you don't want。我说你给脸不要脸。这个 leg， 他妈咱们狗腿呢？中个三。His face。哎。Give him some color。What？杀你，跟我走，慢着，慢一点，给老子追，追，累死鸡也不要反攻。
I want three naked guys.取下你啦。酒吧里的戏不许和硬硬说。酒吧里你还说你还笑，妈的，老孙不是因为叫你能沦落成现在这个样子吗？他们为啥抓我呀？因为你是洗变态，让你吓人了。我啥谁了呀？我藏王庙和哈德逊河岸边两起命案，为什么在现场？我是个侦探，我当然对熊案感兴趣了。你是侦探，就你这个样子的妈的是侦探。Crime Master 知道不？犯罪大师，我在里边是有排名的。那你是排名第几啊？目前在1000多左右吧。1998，1998也是1000左右。你知道我进入这里有多难吗？我花了1年多时间才答对了99道题。我说了我半天，你们俩到底是干啥的呀？你连他都不知道，你还玩这个？秦风你知道吗？秦风，是，偶像啊。那你是？秦风是我的助手，我比他厉害一点点啦。Q， 你是大神 Q？ 我 Q 你妹呀！我是唐寅，大名鼎鼎的唐人街第一神探唐寅。唐寅？是啊。没听说过呀。不给你废话，老秦，把他先给起诉送过去，咱们先拿到500万再说了。他不是凶手，你还是拿不到钱。你不能因为通过一只手就说他不是凶手了。啥手？6月30日晚到第二天凌晨，你在哪儿？我整晚都在酒吧打工啊。有证据吗？酒吧的顾客都可以证明。老秦，他是不是凶手？让他给警察说去啊。可不能把我交给警察呀。
我是黑在美国的，我他妈管你是不是黑在这里的。行了，你忘了自己当年在泰国的遭遇了。老秦，我可是你舅舅啊。你想要钱，我想要真相，所以最好办法就是尽快找凶手。同意你妹啊！你再说，那你想怎么办？警方通缉，黑道追杀。你们别想把我甩了，我跟着秦风那事就能还我清白。靠，你还赖上我们了？不是，非赖你了，我赖的是秦风。哎，再说，我去。你又来？难道我们穿成这个样子去探案吗？小心点，这可是美国。切，美国又能怎么样啊？好好睡一觉啊，明天早上起来还探案呢。我这是迷妹呀，就我老这还去大豪宅呢。你看现在被你开的血腥通道，还我活吧！哎，你别动我了啊！你再动我，爆发了我！你爆发！你还爆发？行了，你能多睡会儿就多睡会儿吧。接下来连通道都没得睡了。不会这么惨吗？第一，时间紧急，我们只剩五天。第二，我的预感，凶手很快会再次杀人。Chinese， 抢劫！你们还有没有人性？我们都这个样子，你们还抢劫？别废话，抢劫！Avenue, right under our president's Trump Tower. What is this, some Chinese circus? One is our main suspect, Song Yi. The other two were hired by Uncle Seven. I don't know how they ended up together. Why hire these idiots? Are we useless? Can these Chinese handle this case? Don't let these so-called detectives get in our way, or we'll lock them up and issue a warrant for these two's arrest. They're detectives, not criminals. Shut up. They are if they're with the criminal. The president should build a wall on the West Coast to keep these fobs out.这个白种女人丢失肾脏，黄种男人丢失心脏，这找不到任何联系啊！要是找到了，这案就破了。吴文焕，我警告你不要抢我台球。资料说这里不是第一现场，也应该是河水把尸体冲到这儿的。这河哈德逊河什么厂？该咋找呢？妈的，有钱！他会告诉我们的。水流速度每秒0.4米。通过案发时间和尸体被发现的时间，基本可以判断，应该是在这个位置。这里是住宅区，不太可能犯案。我倒觉得，再往上游的这个，倒有可能。这里是？你说呀，不抢你台词儿。妈的，五百万老子不要了，现在就给陆国富打电话。一个废进船厂。是这里，这血迹到底是怎么回事啊？
我以为凶手抛尸在河里的，现在看应该是死者自己爬进河里的。自己爬河里？可是他想活命，不是应该往岸上爬？只有一种可能，凶手当时应该就站在那儿，这是凶手第一次使用吸附案，他应该没有控制好用量，所以当死者身上被摘取后他醒过来了。太前沿了，所以哈德逊和那个案发现场完全是偶然的。快通知你的陈警官，别让他们落后太多。我的陈警官，老师你再说一遍，信不信我的？信你的标记，果真是连环狭小。我们必须找明白的人，问清楚这符号到底是什么。看来是要请我媳妇出马。你师父？师父？没错，正是上知天文，下晓地理，五行八卦，琴棋书画，无心不知，无心不晓的南派墨家传，给西城六代传人墨有钱。这拳馆不是慌了吧？那你少放屁啊！看看看我媳妇厉不厉害，看媳妇你很厉害啊。这咋都像屁上去的？我屁你妹呀，这出个屁戏。年轻人，这个时候的动作要大胆一点。看看看看我媳妇现在还在远程教学，简直就是桃李满天下呀。尺度要再放宽一点。真是你师父？坐飞机哦，我打飞机去找你哦。师父，报名了吗？一节课20刀，10节8折，20节7折，刷赵航的信用卡折上折。师父，我给唐人后来没给后果去了呀。唐人是啊，好清秀的姑娘，你叫什么名字？哎，我是男的。哎呀，年纪大了，脑子不好用了。哎，你刚刚说你是谁呀？我是唐人。啊，唐人。是啊，你不认识我了？哎呀，好清秀的姑娘，你叫什么名字？我觉得我们来错了。直接跟他说。师傅，你看这个图是什么意思啊？你叫什么名字？我叫秦凤。你叫小凤啊，好清秀的姑娘哦。那大师，您能帮我看看这个图，它是什么意思吗？哎，这个嘛，应该是中国古代很邪门的镇灵符。镇灵符？啊。具体做什么用的？这种符啊，通常是杀人者所用的，说白了就是怕他害死的人呢，死后的灵魂骚扰自己，于是用镇灵符让死者的灵魂呢不可超度，永远的固定在死去的地方是非常少见的，且异常阴毒的一种邪道秘法。我记得哪一本书里啊有个这个符详细描述来的。师父，你快想想是哪本书啊。好清秀的姑娘啊。你能不能不说话了？大师，这他到底是哪本书啊？阴阳无极说了，在纽约市立图书馆可以找到。这边啊，没错，就是这个，和老莫说的一模一样。
这一边死掉了，会是啥呢？也许这一眼就是整个案件的核心。西皮想多了，他有可能上厕所看书忘带手指呢。忒精彩的推理啊。你以为唐杰神探是浪得虚名吗？我们也被通缉了。什么？我们又没犯法，为什么要通缉我们呢？我们和嫌疑犯一起逃跑，肯定要被通缉的。妈的，都是你，白害的老子要被通缉。行了，我没别的退路了，只有找真凶，才能洗脱罪名。我发现这本营养物剂书最佳的功效就是正好盖一碗泡面。快点去啦！谁谈恋爱了？你现在还有时间谈恋爱？你一下话我就看着书，线索已经断了，现在去哪里啊？先找休息的地方。咱们已经被通缉了，是没有办法住酒店的。我救你妹呀，这碗泡面都是向我师父要的钱。哎，这附近有个公园，长椅上睡一宿也中啊。妈的，都是你害得老子烂尾锅，不是睡地道就睡公园。走吧。宋毅，你为什么来美国？美国梦呗。就你一个非法移民还美国梦？你有个妹妹，一年前失踪了，怎么回事啊？突然就失踪了，跟他们人间蒸发一样。纽约这个城市看起来很美丽，其实它还有个名字 ，Sin City， 还是隐藏很多危险的呀。特别是对我们这些异乡人来说。你不是金泰吗？找你妹啊！快点救你了！
你怎么了？看清他那个样子了吗？秦风，他人，我们在劫里啊。哎，地上那个人已经死了，凶手呢？跑了。哎，宋爷，你还有什么事瞒着我们？好，我全部坦白。你们找那本书，其实早几天前我就看过。新闻？听他说是有人告诉我，那书里边可能有线索。谁 ？Q，Q， 排名第一的那个皮蛋。对，包括早几天前通知我到两个案发现场的人也是他。他人不在美国，但是他对这个案子特别感兴趣。你们通过什么联系的？社区私密聊天。那这之后你们还联系过吗？从我出事过后，他就没再联系过我。你妈，想起我走到今天都是他害的。我知道了。刚刚那个凶手有可能就是皮蛋，他把五百万包装成杀人凶手，就像在泰国逮到我一样了。不可能，不排除可能，否则这么做目的有什么？他可是排名第一的侦探呢，那是我的偶像啊。他第一，那是因为我没有参加你们那个 PPT 了。这案子越来越有意思了。老秦，我们现在去哪里啊？去案发现场看看，我们需要了解死者情况。What a baby. All units in the downtown core, please respond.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You okay? Sorry. It's another anonymous caller. Yeah. Sorry you have to see me like this. It's perfectly normal. I don't think women should have to see this type of thing. I don't know what I'm thinking. You want some gum? Yeah. No breakfast next time. It's a trick, you know. Stops the, like, heart. It's fine. What? 警察怎么来这么早？不是你让我报警的吗？我有学过吗？你说打电话报警救人呢？我说叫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吗？我叫你把五万块给我，你给吗？你们俩别吵了。你看清死者都有什么习惯了吗？那黑灯瞎火的，我哪看清？我们必须尽快找到死者详细资料，凶手也就很快会再次杀人。我们要赶在他前面掌握杀人逻辑。哎，你看，那个老外无死线银枪，这飞进几道啊？看来你有情敌了呀，还很强啊？有吗？我怎么没看出来呢？走吧。去问问你那情敌，他们怎么不会警察局呢？美国法医待遇很低，大部分都是兼职的。全美在职法医不到500人，但每年会450万人左右。哎，整个医院都是人家的呀，唐仁兄，你过年快乐。这小子这么有钱还当什么法医？难道就是为了泡妞？奉献懂吗？义工懂吗？别说了，我们穿成这个样子是没法行动的啦。靠，我们泡女更衣间来了，都是问君的。换Thank you.
靠！这小子居然有老婆！我就知道他人面兽心嘛！靠！这小子里屋居然还放床！这办公室里放床干什么？这简直就是畜生的行为吗？怎么？白衣人男性，是个律师，这次丢失是肝脏，同样也是左雷手行凶。Excuse me. Who are you? Cleaning staff. Cleaning staff. I don't know what. You can start. Well, can you leave? Are you done? Can you leave, please? Yes. I liked your stockings. Apparently, I have cleaning staff. Apparently.I'm sorry about your wife. She's really beautiful. I miss her. Yeah. Laura, 你可以说中文。James, 我想说，生活还要继续。很难。I haven't been with a woman since I lost her. 其实。你可以有的。能去参观一下吗？当然可以。Please, it's a bit messy. I hope you don't mind. 你喜欢哪种类型的女性？和你一样。Slim, sophisticated, like you. 真的吗？你确定喜欢纤细的吗？你觉得我喜欢胖的吗？ Am I interrupting? Laura, this is Desiree, my lovely assistant. Hi, Lola.Are you okay? Yeah. Sorry, it's me who's interrupting. You're not interrupting. Sorry, sorry. What did I do? Laura, what's... Are you okay? Laura, let me walk you out, please. Stand up! 宋毅呢？你们把他藏哪儿了？你们抓错人了。他不是凶手啊！没错，他不是凶手啊！凶手昨天晚上我们看到了。对啊，我们见到凶手了。我凭什么相信你们？昨晚你报警电话是我们打的，还有拆迁的电话也是我们打的了。他要是凶手，我没必要袒护他。我先让他还500万的了。好吧，就算他不是凶手，和我回警察局说吧。我们现在不能跟你回去，凶手马上就要杀第四个人了。再给我点时间，我马上就能破解他杀人逻辑了。这拿自己当神探了？离七叔的限期还有3天。你们会比 NYPD 快吗？我试试。我们嘻嘻啦。但我没见过你们。如果你们输了，答应陪我幽会一次啦。好啊，可如果你们输了呢？我陪你幽会一次啦。就一起哦。我发现你泡妞的时候一点都不闷。我干什么都是很厉害的了。哎，500万呢？
宋义了，打死我也不去，打死我也不说。你这嘴还嫩呢。提起我也不知道了，刚刚在医院给绞下了，他不是凶手，你们抓他也没有用啊。我管他是不是凶手，老子只有三天时间了，抓不到人的话，那老爷子的钱我一分都得不到哦。可不可以有点爱心啊？啊，如果我能把他引出来，500万你能分我多少啊？小唐，要不要脸？你给我闭嘴！我给你舅舅啊！婊子，你没你这么 low 的舅舅！少说两小句吧，流氓行！大骗子，大变态！你老流氓！这我咬死你！你还咬我！你大变态！黄奎，尊重一下老子！给老子抓到地牢去！流氓！流氓！咬我！还咬我！你个小贼吧！我咬死你！你还咬我！我非咬死你不行！这嘴能打开？这个血就从外面血枪的，这谁能打得开？你有鸡排一样，去出去了！完了，还想军后衔接？我这500万是没希望了。反正暂时也出不去，我们再分析一下案情。This is what we have so far. Based on the sevoflurane residues found in the bodies, the characteristics of the wounds and the symbols left at the crime scenes, we're officially treating these as related cases. Everyone, we're facing a serial killer. 一般连环杀人案每一起案件中总会有极大的相似点，但在这起案件中，除了那个符号外，看不出任何关联。第一起案件和第二起案件中隔了3天，第二起和第三起之间隔了7天，时间没有规律，地点没有联系，更不符合猎场理论。一般连环杀手选取目标时总会有一个标准，比如说年轻女性或者特定志愿者，但这个凶手的猎物没有标准。会不会就是随机乱杀？我们想太多了呢？这个杀手思维缜密，现场没有任何多余痕迹，绝不会是随机杀人。只不过我们还没有找到内在联系，只有找到了才能确定他下一个目标，甚至是行凶地点。我们想不出，那些美国老爷想不出吧？不，除非他们有。Locard's exchange principle. Time is running out. I suggest we use all our city's lab resources to cross-examine again all the physical evidence from the 3 crime scenes. This is our only chance to anticipate the killer's next move. I'm sure you don't want a 4th victim, right? 那个女黑客给你发什么东西了？一张图。我还没看得很清楚就被陆国富的人抢走了。春宫图？一张和阴阳五行有关的图。啊？谁说这些时间没关系啊？明明是有关系啊。什么关系？他们都是死人呢。啊，不信。你在床头仔细给我说一遍这几件案情。好，你听好了。第一起案件，唐人街灶王庙。死者为齐州村杜志豪，华人，男性，他丢失的是心脏。杀人期间，7月1日早上9点到10点前。教皇庙，英国内残，当眼属火，心脏心火炎炎，内五行属火。7月1日丁酉年火疫，9点到10点40也属火。我这么巧吗？下一个，第二期。哈德逊河废弃船厂，这个我知道，死者是一个白种女人。没错，死者是个售货员，她被凶手挖取了肾脏。水淋脚片割脚下，水流内贯镰刀下，属血。腰脊肾垂不及，属血。案发时间为6月27日晚11点到凌晨1点间。癸亥日，子时，水日，水时。今天凌晨3点多第三起。7月7甲寅日木日凌晨3点卯喜木喜，这宫庙和肝脏就不用说了，都喜木。你这个人肉相机一定还记着3个死者的生辰八字吧？没有生辰八字，只有出生年月日。第一个哈德逊河，82年12月5日晚上11点。第二个灶王庙，86年5月22日中午11点。第三个公元74年。2月27日早上6点。果不其然，这三人命格分别是水火木，很明显
凶手选择五星内相应的时间地点，取走对应受害者相应的内脏。小唐，这真有你的？可他们为什么这么做呢？知道了，凶手是把纽约市当成了自己的法坛，他要杀满水火木金土五个人，取其五脏炼丹，他是要修炼成仙。最近今日是哪天？靠，这么快就是今天啦！今天，具体时间呢？今更申请右，下午3点到晚上7点之间啦。还有不到10个小时，我们再想办法从这儿出去。就凭你知道时间，你知道地点吗？我找找试试。那份纽约地图背的还是不少，很多建筑没办法完全还原，要是有份电子地图就好了。可手机被他们抢走了。来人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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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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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人给我开门啊！喊个屁呀！快告诉你们老大，就说我们已经知道谁是凶手了，放我们出去，我们就能抓到他了。你是不是以为我俩傻呀？1:40了，离下三发时间只有一个多小时了。哎，开门！开门呐！开门呐！来人呐！开门啊！来人啊！就剩最后2天了，你们还想不想破案了？再联系了你们老大，我们已经掌握凶手信息了。要再晚的话，不仅多死一个人，你们秦书仇也报不了。换苦肉计了，打感情牌了。我们不上当。老钱，这局悬了，没关系，他还要再杀一个人，我们还是有机会的呢。哎，怎么说那也是条人命啊！可我们出不去，有什么办法呢？你不会念咒了？你念咒啊！哎，念就念了。头戴星星，脚踏万命，俊跳北斗，脚跳七星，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哈哈哈！谢谢太上老君，谢谢太上老君，谢谢太上老君。你还是谢王母娘娘吧。靠，这怎么回事啊？我黑了他们的叫餐服务，提前往他们的午餐里加了点料。你怎么不给他们早餐加料呢？我来营救你们已经很不错了，好吗？谁让他们午饭吃这么晚？干嘛赶时间呢？赶时间？赶紧救命啊！
快接。我电量大啊。Hello? Yes! After cross-examining, eliminating, and filtering through evidence in collaboration with the other labs, we discovered a material that does not belong to any of the crime scenes. What is it? Sugar. Kiko, 这是哪？万德，一个废弃的糖厂。你怎么知道我们被关在这里了呢？微信，对吧？第一次加我微信就给我手机做定位。所以他根本就没有退出比赛。就是在等我们最后的结果，然后他肯定会找机会抢在我们前面找到凶手的。叶田浩退出比赛，我只能把宝压在你们身上了。隐性险恶，事实证明你没让我失望。什么？他没让你失望？这案子明明是我破的哦。老秦，你告诉他这案子是不是我破的。Q 在社区留言了，说什么了？他说凶手此刻正在万德糖厂行凶，让所有想得到500万的侦探马上去抓人。靠！黑狗们马上就要到了，这个该死的 Q， 他这么做对他有什么好处啊？500万！你跑哪里去了？我刚说那可有留言，我走在这附近呢。时间已经过了，大家小心点。分两路走，有发现随时电话。站住！都 see us。Remember, do not attack the cops.猫碰着死耗子，就让咱俩撞上了。怎么瞎呀？开灯干什么？宋毅跑了怎么办？Nobody moves. This is a crime scene. Mama Dawa! You 才瞎呢！你给人当谁老大呢？我说开就开，我就是你老大。我怎么告诉你，今天谁才是老大？我是老大。What is this, a dance club? Arrest them all! Hey!
We are detectives, not criminals! Yeah! I've assaulted a police officer, asshole! Everyone to the station, everyone! Including a little one! Clean this place up and call forensics! And let these guys go. Why are you letting them go? Don't you get it? They're Uncle Seven's people. The mayor needs the Chinatown vote. The Chinese are useful when it comes to voting, because there are so many. Why did they lock us up with a killer? He's... 我来说吧, he's not a killer. The three of them saw a real murderer. So we don't get the money? You still can, but you need to catch a real killer. But tomorrow is the last day. It's impossible. If it weren't for you people, I would have gotten the money already. 你们还是找什么？凶手拿纽约市当祭坛，而五星杀人杀一个就去土。行凶地点在曼哈顿中城，土的时间很特别，所以今天上午的7点到9点，下午1点到3点，晚上7点到9点都有可能了。这也是最后一次杀人，如果这次抓不到他，之后就更难了。两位侦探先生，你们的心情我可以理解。但曼哈顿中城，你们知道有多大？我们又去抓谁呢？我要先去拿尸检报告。 你们还是想想怎么保住这个人吧。光靠你们俩的证词，不足以为他开罪。就这么说，真是不甘心。那又怎么办呢？我总觉得有什么重要的细节被我给忽略了。可谁能想得到，我千算万算也没有想到，第四个死的是陆国富。 小唐，你太棒了！怎么了？你刚刚说没想到第四个死的是陆国富，对不对？对呀。那凶手怎么想到的？什么意思啊？我的意思是，你直接算过三个受害者分别是谁、火、木三个属性，但他们之间并无关联。凶手怎么知道他们生日的？对呀。除非凶手能掌握他们的个人信息，比如他在警局工作，或者保险公司、银行。这就需要数据对比了。 可惜你的电脑已经没有了。任何情况下，说一个黑客没有电脑，都是对他的一种侮辱。这么小的电脑也就不会看瞎了吗？你未来一定和狗熊一个下场。 什么意思啊？笨死的！你他妈个什么笨！打死你！Hey, looking for James? Yes. He should be in the autopsy lab. Do you want me to call him for you? I'll go myself. Oh, thank you. 警方，医院，你马上再查查他们消费记录，看有没有在工作一个医院就医。好。你有想到什么了？希望是我想错了。Hey, I'm here to get the autopsy report. Am I interrupting you? I haven't done it yet. You look really pale. I couldn't sleep last night. So this is your fourth victim? Yeah. Is there a problem? I'm just wondering why a Chinese man would... Would you like some coffee? Yeah,
sure. Good. I'll be right back. You到底想到什么了？福尔摩斯说过。世上没有真正完美的犯罪，其实真相一直就在我们眼前，只不过还没有被发现。所谓推理，不过就是把重要的细节放大。所以呢？我们一直都在受中国祭祀影响，可谁说杀人者一定是中国人？所以我刚刚回溯了一遍整个案情后，发现了几个一直被我忽视的细节。凶手手里握着手术刀，他妻子是中国人，他懂中文，抽屉里的抗癌药，桌上茶杯摆放的位置，说明他是个左利手。最重要的是，我刚刚向见图书馆的妓院名单里出现过他妻子的名字。我知道了，你是说凶手就是他的妻子？有结果了，他们都在同一家医院周国一，医院的名字是killer is. There's more of you! Damn it. 怎么办？他根本就不相信我们。给莹莹打电话，他一定会相信我们的了。他刚说要去拿尸检报告。陈警官，他什么属性的？我合过我俩的八字了，天角地形，我是白垃圾，他是青丘土了。James 医院在曼哈顿中城，他名字里有 Field 的字样。那医院是最后的祭坛，陈英应该就是最后的祭品。电话打通了吗？打通了，但他一直没有接听。完了，可千万别出戏了。你先别急，陈警官两点左右出去的，凶手必须等下个土石就晚上七点到九点，我们还有时间。有个屁时间啊！我们两天都出不去了。唐人说的对呀。这个时候不能相信别人，只能相信自己。要想救人，首先就要从这里出去。这是纽约警察局，你有说跑就跑吗？也许现在是大家齐心协力的时候了。You all say you're great detectives. What I feel like you're just a bunch of frauds.You are the fraud! Which one do you mean? I can crush you in a second! You wanna try? When I solved my first case, you were still swimming in your daddy's ball! Yeah! Alrigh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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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g shots. Look, we already found a murder and the time and place of its next move. Will you help us? And how will we help you? A prison break? Precisely. Prison break. I hope you guys can help them get out.Because this is not just a matter of saving a life, but more importantly... What? We call ourselves detectives. But if we can't work together to solve this case, what does that say about us? Wouldn't that be a shame? Hey! What the fuck?! Why would you do this?! Let's go!
A world full of truth and opportunity isn't as easy as it seems. You gotta rise up to the extreme and work like a busy bee. Channel all your energy to fulfill your fantasies. City lights, water side crawling over tonight. Shit, like bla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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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f you feel lost, you're torn apart. If you need to depart for a fresh start, if you need to move to a new city, if you need to find a new community.遇到麻烦了，西姆救我呀！嘿嘿嘿，在唐人街，你和他们说你是我莫有钱的弟子，看谁敢！哎，我是莫有钱，管你有钱没钱、啊，我是，你还是我，你莫有钱的、啊，哎，听，听你妹呀、啊！我听。华威，你当我是 Hello KTV？ 西伯，好功夫啊！给你准备车子在那边，出了唐人街就靠你自己了，快跑！谢谢西姆。哎，等等！哎呀，这位姑娘长得真清秀啊，叫什么名字？西姆，她是我的搭档，救不了我新娘了，再见。走了，走了，哎、走。神舟租车为您服务。够邪门喜欢，还急用人，真是太渣。神舟租车还未出行。记得给个五星好评、啊！啊啊、齐亮，好，有点儿齐了。你们警察已经在医院没问题，可千万别让他们也抓着我啊！我的亲戚，你放心了。
能忘记你。走了。来不及了，等一下，你干什戏吧，又来，他没事儿，这是吸附剂的作用。凶手了，你得了癌，所以才想到这种方法的。I used to believe in God, but then he failed me when he took away my beloved wife. I turned to science. It again failed me and threatened my own life. I have one choice.
That is Dao. 什么五脏炼丹都是假的，那都是骗人的东西，根本就不是道。 Dao, produce one. One produce two. Two produce three. Three produce all things. We are all part human, part beast, part divine. Do you know who I am? Do you know how many lives I've saved? Hundreds, thousands of lives like a god. 我就是神! Why should I not sacrifice a few mortal lives in exchange for one immortal life? And keep saving lives. Isn't that how it should be? Isn't that how it should be? 你不是神，你是神经病，你是炼丹炉都摆错了。八六版的《西游记》你看过吗？人家太上老君炼丹炉都去摆成一排的了。一阴一阳谓之道，你白天救人，夜晚屠杀，无论是拯救生灵的神，还是嗜血屠杀的兽，都将阴阳割裂，走向了极端。靠二者之间。 才是万物抱阴俯阳，充其以为和的人性。你曲解了道的意义，不是做神就是做兽，却忘了怎么做个人。他在我眼里不是神，也不是兽，而是有五百万了。Fuck it. <音>好，我知道了。 一个好消息，一个坏消息，先定哪个？今天好消息啦！还是先说坏的吧。七叔在一个小时前去世了，你的五百万泡汤了。啊？那好消息呢？好消息是，他名下所有财产全部转到了教会。 这不都去换消息吗？唐人，谢谢你，为移民服务了。五百万呢？走了吧，毕竟是个黑移民。嘿，这小子连个招呼不打就走了。哎，你们刚刚说什么了？ 没什么，随便聊了几句。陆国富是你杀的吧？你玩我？我第一次对你产生怀疑是在图书馆，那天 Kiko 告诉我，借阅卡上出现过你的名字。 当然，你很快给了我一个合理的解释。是有人告诉我那书里边可能有线索。谁？Q， 哥，我实在想不出杀手为什么要把那本书或者太极图撕掉。这边撕掉了，你把那幅图给撕了。你说真的呀？那可是我这么做的理由呢？因为从你看到那幅图起，杀手所有的杀人逻辑体系你就已经全清楚了。我这么天才呢？ 找着了！那可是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你不想让我们看到那幅图，这样你才能完成顺风车杀人。顺风车？听我说完，那天从图书馆离开后，是你引导我们去罗斯福公园遭遇凶手。你知道我对你产生怀疑了。这附近有个公园，在长椅上躺一宿也中啊。而没什么。 比让我们亲眼目睹凶手杀人更能洗清你身上的嫌疑了。医院之后，你觉得我们会妨碍你，于是给陆国富透露我们的行踪，而你趁机迷晕了陆国富，效仿凶手割掉了他的肺，并在杀手杀掉第四个人后，换成了陆国富的尸体。那另一具尸体呢？在你开的那辆车的后备箱里吧。
我想那天也不是你先到了糖厂，而是你正准备开车离开的时候，刚好看到我们来了。你算准了一切时间，并通知了其他人赶到糖厂，可你没算到 Kiko 会来解救我们，我们提前到了糖厂。那天通知大家的可是 Q。还记得我们之前的对话吗？刚刚那个凶手有可能就是皮蛋，他把五百万包装成杀人凶手，就像在泰国逮到我一样了。不可能，不排这种可能，否则这么做目的有什么？你说你一直在按照 Q 的指令做事，可我不明白 Q 这么做的目的到底是什么。你刚刚说你天才，能看到一张图就推理出整个杀人逻辑的人当然是天才，你就是天才，因为你就是 Q。 我是 Q， 能在我之前推理出这一切的人只能是 Q。 你这算什么？天才到外面犯罪吗？如果说第一次到达案发现场是因为好奇，那么从你知道第二个死者是 Jason Wu 开始，那之后的一切都是你设计好的吧？因为这样你才能有机会接近这个案子，有机会接近陆国富，而我和唐人不过是你的棋子。你做这一切，我想是因为你失踪的妹妹吧？我查过陆国富的爹，他在纽约偷偷干着蛇头的买卖。几年你在我背后干的账，把很多非法移民偷渡到南美去做妓女，我还没找你算账。很多人死于非命。没错，他是个人渣。说的有鼻子有眼，我都快相信了。是你的右手，让我一开始洗清了对你的嫌疑。那是因为你两次到达案发现场后，发现杀手跟你一样都是左利手。你为了洗清嫌疑，开始改用右手，甚至连你上马车的时候用的都是右手。但刚刚，在你救我的时候，那个你来不及做任何考虑，完全是下意识的瞬间，你用的是左手啊。你神性的举动，却暴露了你兽性的行踪。我刚才救你的时候，你想到的却是这些。秦风，你是神射手。你承认了？没有证据的事我为什么要承认呢？后备箱的尸体没来得及处理吧？还有这个，这是那天我在你教室里拿出来的。哎，我调查可比他厉害了。我们可以马上测试一下上面的指纹。你离很远了，看是你左手还是右手留下来的。要我照顾他们吗？还记得那道题吗？杀死员外的是狗，但把狗换成恶犬杀人的却是员外老婆。杀人的不是兽，是兽性。下次到美国记得找我。玩玩的狗驾驾驾什么鬼，一言既出驷马难追了。Q 的 ID 层层加密，我用了一晚上的时间终于攻破了。你说的没错，他确实不在加拿大。哦，我知道，但
不在美国？啊？他不是 Q， 你失望了？你再不松开，我告你袭警了。这代表中美友谊长存吗？唐然，谢谢你。没关系啊。什么时候有时间了？去北京看看。立刻有。立刻有。真的，立刻有。你小子眼福不浅啊，我心没戏了。我有什么眼福？你是真才还是装才？立刻有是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拼音了。Like you。你小子英文水平真的应该提升提升了，要不然都不会做我家当了。信我呀。什么？这么难的案子？好，我知道了，我知道了，知道了。怎么了，老秦？有一个天大的案子在等着我们，我们不用飞北京了，直接该回东京了。不，我求求你了，我没了500万，又没了阿香，我只有这一点点要求了，我求求你了，老秦。阿香，阿香你妹啊！阿香，唐人，你怎么在这儿啊？阿香，你信不信来找我的？我就知道你是来找我的了。我是来找你的。你，你看你一脸歉疚的样子，我已经见你很久了。屁股一撅，然后手这样。老秦，我求求你了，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我最爱，脑子动起来飞快，有的节拍也不赖，有节拍。
跟你。